好，我们接着来录医师现场笔记的第4集。我其实今年2月初的时候，博士班口试通过，然后其实我到现在我的论文还没有改完，然后我7月底之前必须要把这件事情做完。我越是觉得焦虑呢，我就越是不想要去做这件事情。这个事情真的糟透了，但是就是有这个坏习惯。录 podcast 这件事情呢，到底是会往什么样子的方向进行呢？就是这件事情其实充满了变数啊。那我们先开场先聊一下啦。那我发现这个 YouTube 很奇妙，就是自从我抱怨有人会按到赞这件事情以后，我的界面的到赞就不见了。是大家的到赞都不见了吗？还是只有我们家的到赞不见了？总之呢，我前阵子呢，就是想说，有时候我们还是要尊重专业，所以我就刚好询问了一个朋友，我想说有他的协助下，我们 Podcast 应该可以更好的运作，所以我就问他说，可不可以请他，就是我们付费让他帮我们做一些规划。然后呢那个规划的价钱，布丁不要这样子，布丁一直爬到我的头上。好，就是那个规划的价格呢，就是諮商的费用不便宜。然后你知道我们中医师呢，目前支援医师，就是你去兼职的话，支援医师的薪水你知道多少钱吗？支援医师的薪水呢，就是你支援一整大概3到4个小时，大概公开的价格大概是3000到4000左右，3000左右。哇，然后那个 podcast 的顾问费，远距的顾问费直逼我们的一整3个小时的钱，但是他的顾问只有1个小时。我心想说，哇，我是在什么夕阳产业底下吗？真是太惨了。所以我们决定用这种非常阳春跟土炮的方式来进行我们的 podcast。 好，然后既然没有真人可以顾问，那当然就是跟 AI 顾问嘛。然后所以我那时候就我就想说，我要跟 AI 来聊，说我们到底要定什么样的题目。那 AI 就说呢，你这个AI 就说呢，你这个就是他给我几个选项，然后因为我跟他讲说，我希望我如果我可以有一个长期跟大家讲话的空间的话，我希望就是因为我其实我想要去日本或韩国做研究个1-2年这样子。那如果我希望将来如果我在做创业或者是我在做海外研究的时候呢，我都还是可以继续来录这样子的内容，而不是局限于诊间还有巡回的事情，然后医疗的卫教的事情。所以他就推荐我说，我们可以来用这个名字叫做医师现场笔记，就是你现场看到的观察到这些事情，然后并不局限于卫教，就是比如说你现在可以是诊间的现场笔记，巡回的现场笔记，也可以是创业的现场笔记，将来也可以是海外研究的现场笔记。我觉得这个概念很好。那在众多教podcast， 也不是 podcast， 他是教短影音。我觉得陈修平的说法是我认同的，因为他就是这种简便连效的派别。他说呢，他大概是3年多前开始拍短影音，其实那个时候短影音刚起来嘛，所以那时候我也觉得我要来练习拍短影音，所以那时候我就拍了非常多布丁的影片。我昨天放了一个影片，没有，前阵子放了一些影片，就是我就有一天我的助理妹妹就在看就在弄这个影片的时候，她就突然翻到布丁的影片，她说，这个布丁是那个布丁吗？我说对啊，我们家的布丁。就是他就看到布丁的频道，然后布丁以前其实在山上有非常多的影片。你知道布丁在山上的时候啊，你知道山上就是我们那条街的小朋友啊，如果要出去玩的时候，他们会过来揪布丁，就会叫布丁说，布丁来哦，一起出去玩这样。
就是然后布丁就跟他们一起出去玩，就是所以其实布丁是那一条街上的小朋友的其中一个分子。然后其实布丁从以前呢，就是会到左右邻居家串门子。譬如说晚餐的时间呢，如果你找不到他的时候，你就往右边走2家，因为那边的就是那家就是那家是外配，然后有很多就是卖水蜜桃的外配，然后他们家非常的热闹，都煮很多东西，然后布丁呢一定在人家桌子底下蹭吃蹭喝。好，那如果礼拜天的时候呢，突然呢，因为我们礼拜天有开诊，所以我们礼拜天呢，你突然发现布丁很久没有回来，然后你就到处去找说他到底跑去哪里了。然后这时候呢，因为超过半个小时，如果你都找不到他的时候，不要急，一定是呢往左边走3户人家，那个平房有纱窗门的那一家，一定是他们家的小朋友从台北回来了。就是布丁很喜欢那一家的小朋友，念国小的小朋友，所以呢，他会自己去敲人家的纱门，然后跑进去玩个半个小时才愿意回来。所以你知道，就是布丁都有他的行程的，很忙的。好，我们回来讲陈修平讲拍短影音这件事情。他就说呢，我刚刚看他在讲那个短影音的选题上的时候，他先上了1集，然后刚刚10几分钟前他上了第2集吧。然后他第2集讲的东西我非常认同，他就说呢，你不要用相机拍，你就用手机拍就好。反正他所有的做法呢都是简便廉价，而且非常土炮。他非常强调呢，你就是要去做。而这个想法呢，我非常的认同。你看我们在车上就录音了，这就是我们的做法。但是呢，他在短影音的命名上面，就是让我有点担心。譬如说，他就会觉得说，他要讲什么，就是要取地名啊，取名字啊，取很亲切啊，而且要是成长型的人设。这件事情呢，我就把这个，你知道，其实我们 AI 工具里面，我目前啊，我手边用的工具就是 GPT、Gemini 跟 Grok。我不知道其他的工具读 YouTube 的内容怎么样，但是我知道我所使用的工具里面 GPT 不太能够读 YouTube 内容，但是 Gemini 读这个东西是完全没有困难的。所以我就把陈修平的影片放进去，问他说，你知道他在讲什么吗？在命名的部分，然后我就跟他讨论说，命名这样是不是会有点危险，我们取名叫做医师现场笔记。然后 GPT 跟 Gemini 2个就开始互相辩论，然后后来呢 Gemini 就同意呢 GPT 的说法，他认为呢在 Podcast 的时候应该要取名就是有点深度的名字。布丁一直想要制造噪音，所以我要离开他远一点。就是取有点深度的名字，但是在 Podcast 的时候要有一个很明确的钩子。那我就继续跟 GPT 讨论说，那我是不是应该要在每一集前面标示这一题是在讲看诊的，就是诊间现场笔记，还是这集是在讲有的没有的 AI 的创业啊之类的东西，就是要讲创业现场笔记。然后 GPT 就说对，好，所以这一集呢，其实然后比例呢，他就认为呢应该要抓2:1。好，所以我们讲了2集的中医的内容，然后又讲了1集 AI SEO， 所以这一集呢，照理说我们应该要再讲回诊间看诊的部分。我前阵子在听我的录音的时候，我发现我讲话声音好喘啊，就是我发现我如果完全中间不停顿，一鼓作气的一直录音的话，我就会呈现非常的气喘的感觉，所以我后来决定我要时不时的按暂停。好，所以如果今天是诊间现场笔记的话，我们来讲讲中医处理耳鼻喉的问题。就是中医处理耳鼻喉，就是其实疾病这个东西，有的时候呢，譬如说痘痘，大家其实有时候很严重，但是因为它其实可以被衣服盖住，或者你可以假装不看见，所以你其实不见得会去治疗它。但是咳嗽不一样，咳嗽是一个，如果他一直咳到你没办法睡觉，或者是他咳到你就是讲话讲一讲就咳啊，没办法开会，那这个事情你就没办法忽视。所以其实咳嗽是一个大家会来认真治疗的疾病。那其实治疗咳嗽这件事情，其实一直是我们家的一个安身立命的一技之长。
我们刚去山上看诊的时候啊，山上的患者很妙，他们会走进诊所跟你讲说，医生我不要针灸，我不要吃药，我只要拔罐。就是他们对中医的观念就停留在它能够处理酸痛，而且针灸跟吃药都没有效的观念，很妙。然后后来呢，我们那时候因为我们上去是2022年嘛，那时候因为疫情在中后期的时候，那时候呢，佛光会呢就一游览车的人就是出去玩，回来以后呢，每一个人都确诊，然后大家都咳到一个不行。然后后来呢，就是他们就其中有人就来这边拿中药吃了以后呢就比较好。然后从此之后呢，我们就靠佛光会的朋友们帮我们支撑起来。中医在处理咳嗽的时候的确有它独到之处，而且它跟西医相辅相成的。所以如果你今天咳嗽到，尤其是当你开始出现一些有点像气喘或哮喘的 HU 的声音的时候，其实中医是可以很有效处理这件事情的，所以你就是可以记得来看中医。那除了这个之外呢，还有一种人很容易觉得很困扰，就是他们晚上会咳到没有办法睡。这个在中医来讲叫做咳逆以息不得卧。咳逆以息不得卧，就是你咳到呢只能够靠着坐着，没有办法平躺。那没有办法平躺的咳嗽呢，其实在中医呢有时候就会被问说是不是因为胃食道逆流的关系。对，胃食道逆流的咳嗽也会一平躺就咳嗽，因为它的胃上口关得不紧。所以呢，如果他今天有胃酸逆流的话，他一平躺，不管是中午或晚上，他一平躺，他就有可能因为胃酸逆流刺激了你的呼吸道，所以支气管，所以你就会造成你咳嗽的反射。但是呢，这个其实在中医要去区别它跟寒湿的咳嗽其实不难，因为它脉象是完全不一样的。就是胃食道逆流的脉会关上浮嘛，就是它的关脉，就脾胃的脉会有一点。就是在伤寒论的说法，就是它会有浮脉的现象。但是呢，寒湿的脉就是一派湿气的脉象就不一样。好，那另外一种晚上会咳嗽的呢，其实在中医来讲，咳逆以息不得卧，它是因为痰饮的关系。痰饮，什么是痰饮呢？中医认为，你今天水湿积在不该积的地方，就叫做饮，饮水积的饮。所以痰饮有时候不见得是这个地方的确是指我们肺里面的痰啊，但有的时候不见得是指肺里面的积水，其他的地方的积水也会叫做痰饮这样子。那有一种人的咳嗽，他其实是这种人体质，他可能本来就肺气虚寒，这在山上非常多，因为山上冬天非常的湿冷，所以像那个清洁队的大哥啊，他们这种长期在那个寒风里面是淋着雨的那种，肺气虚寒的比例非常高，所以他们的寒就是一感冒以后就往寒湿的方向发展，那种通常到了晚上寒气比较重时，咳嗽都会停不下来。所以在中医的治疗方式，我们会用温肺化饮的方式来改善这种咳嗽，那它的确是效果会很好。好，因为我的患者里面有非常多是靠讲话吃饭的，就是他可能是讲师啊、业务啊，反正他非常常常需要讲话，所以有一种咳嗽对他们讲很困扰，就是你一讲话讲没几句话就一直咳。好，这种咳嗽呢，有的时候它会是在一个剧烈的发炎之后，中医讲那个肺胃阴伤，肺跟胃的阴受伤，就是它黏膜受损，就是好像一场大火烧过之后，黏膜变得非常干燥。那本来黏膜应该会去分泌黏液保持湿润的，所以当今天黏膜因为发炎而太干燥的话，它就会很敏感。一点点物理性的触动、机械性的拉动，它就有可能会引起咳嗽的反射。那这时候中医会用恢复肺胃之阴的益胃汤的概念来处理这样子的问题。那所以如果你的免疫的反应慢慢降下来，同时呢黏膜又恢复正常应该要有的湿润度的话，它其实就是咳嗽的这种过度的敏感的咳嗽反射就会比较和缓下来。这个地方我想到一件很重要的事情就是我常常在临床上提醒患者，就是当你咳嗽没有完全好的时候，
千万不能吃补。好，我们掌握一个大原则，就是当身体正在发炎的时候，你不要轻易的进补。好，这个不是我说的，这是金元四大家。金元四大家是什么？哪一个朝代？反正呢，李东垣就说呢，它就像是炉中有火，就是你今天我们在山上很喜欢烤木炭嘛，就是木炭都熄火了，剩下灰的时候，看起来火都已经熄了，但里面其实还有小小的火星。这个时候呢，你不能放新的木炭进去，就是不能放补气药进去。你放补气药进去的时候呢，它有可能会再发炎起来。这个是李东垣的说法，我非常认同。所以当你今天如果有感冒咳嗽的后期的时候，不要轻易的去进补，因为有时候那个时候反而会让发炎起来。好，接下来这里就延伸到另外一件事情，就我发现我过去做的短语音，就是那时候也是只有讲话没有影片，有一集蛮多人看，就是肺纤维化能不能够用中医处理。这里就是我要先强调一件事情，就是肺在发炎的时候不能够轻易进补，因为有时候你那个过度发炎它会损伤肺的微血管，所以那个微血管它如果受伤过度发炎，它纤维化以后不容易逆转。然后患者会有一种，他会觉得好像肺里面有卡痰，就因为那个气血卡住了嘛，所以他会用力的这样子，希望可以透过物理的方式把那个气血疏通，可是它里面并不是实质的痰，那就是其实有微血管的受损了。这个时候真的千万不要轻易的进补，一补下去它可能就塞住，就更严重。好，那我们接下来回过来讲说，那如果它纤维化，中医能不能处理？我觉得我们先分几个阶段就是如果它还在发炎的时候，你一定要先让它发炎停下来，不要继续的发炎跟损伤的肺的微血管的组织嘛。但是当受伤的组织一旦形成以后，这些纤维母细胞形成以后，中药到底能不能够处理呢？我那时候引用的是一个动物的实验嘛，就是不是动物实验，一个中药材的实验，他就是用鳖甲，他去做细胞实验，去看应该是老鼠的实验，然后去看它如果有这个肺的纤维化，有纤维母细胞的情况下，纤维母细胞的那个的纤维组织的情况下，如果你用鳖甲的话，它能不能让它比较改善？结果答案是可以的。这个对应在鳖甲的药性里面。药性里面对鳖甲的描述是它可以软坚散结，就是坚固的东西，它可以把它就是软化掉，大概是白话这样说啦。但我觉得这个问题其实非常的复杂，就是它如果一旦往纤维化的方向走，其实在某些你要把它的时期分得非常清楚，它这个时候是不是还在发炎的阶段？如果你还是在发炎的阶段，没有先把发炎反应停下来的话，那它的那个纤维化的部分也是处理不下来，所以那个辩证论治非常的重要。那接下来我们再讲一些就是临床上我觉得要提醒的，就是有几个那个患者会很困扰，好像吃西药效果没有那么明显的，一个就是鼻咽卡痰，就是卡痰有卡两个地方常见的地方，一个是卡在鼻咽的地方，就是他跟你讲是鼻子的后面、咽喉的上面的地方，然后他就会常常发出那个清痰的声音，这样清痰的声音。那这个其实发生在大人身上，也发生在小孩子身上。然后小孩子有时候他因为不会掩饰这种，因为他不舒服，他就会很自然的发出这种清痰的声音。然后有时候在一家人聚会，就家亲戚聚会的餐厅上，然后小孩子就发出那种清老痰的声音。小朋友有些家长会有点吓到，可是其实我遇过一个竹科的爸爸，他带他女儿来看诊，然后我觉得这个爸爸对这个女儿的观察非常入微，就是当所有人都觉得他这种清痰，因为他清痰清很久了，所以他们都觉得是不是有什么往其他的就是神经学方面的症状去考虑要去吃药的时候，这个爸爸就觉得他对这个孩子的观察比较仔细，然后他就带他来看中医。然后其实当时这个孩子的情况是他鼻子过敏，刚好卡在那个阶段，就是他的鼻咽那个地方有卡痰。好，这个东西在中医来讲叫什么？
就是我们的少阳经的中医在看感冒的时候，在伤寒论会以6经来辩证，这个有点抽象啦。好，其中有一个少阳经的感冒呢，它很容易出现的一个疾病的机制叫气郁化火，就是它的火呢，它会形成一个火气。那个火气，因为中医很非常讲究火气的来源，那它这个火的来源呢，是因为气机卡住了。我比喻一下啊，就是假设你今天是一台机器，然后这个机器呢正常运转的时候，它应该不会产生这个过热的现象。但如果它今天在空转，就是它没有在一个正确的运行的轨道上的话，它就有可能会因此而发热嘛，这有点像气郁化火的概念。然后呢，我们的肝经呢，因为它的循行呢会经过我们的鼻咽后面，这个位置在古书的经络上叫做行桑，行桑。所以如果肝经郁热的话，就是它的那个气郁不顺的话，产生热象郁结在你的鼻咽那个地方呢，它就会形成一个黏痰，那的黏膜组织就会发炎嘛。所以呢，要处理这样的问题，就是你要调节它的免疫。少阳的感冒是在半表半里，好，这些都很学术啦，就是它是一种和解的方式，它就是你要把气郁打开，然后同时清那个虚热。好，第一个免疫反应要让它下来。另外呢，因为它那个痰很黏，卡在那里，其实你用一些润燥的药，你就可以让那个痰不要那么黏，不要卡在那里。那个小朋友因为那个痰不那么黏的时候，他就不会发出这个声音。然后我记得那个小女孩，就是因为其实就是润燥的药，很多的药性都是甘寒，甘寒就是它是甜，那个甘甜味的那个甘，所以他就很开心的跟我讲说，就是他都不用吃药，都不用配水哦，他都可以直接吃，这样就是他的药其实很好吃。然后她后来这个小女孩呢，就没有再有出现这个清痰的声音，然后她也没有因此去吃比较神经方面的药，这样就是反正她就是一个耳鼻喉的症状。那另外我们快速的讲过一个是卡在喉咙的痰，这个其实我讲过很多次了，就是在喉咙卡痰，这个中医在叫梅核气，就是咽喉卡痰，它的确跟胃食道逆流也有关系。然后它有时候在古书上描写，它就像是一个酸梅的果核卡在你的喉咙，那你吐不出来也吞不下去，然后好像也不是真的有痰，但是它就是卡在那里。那这个其实是跟情绪压力有关，跟自律神经有关的，所以它其实的确它会随着你的，因为它跟自律神经有关嘛，所以它其实跟你的压力的大小其实也有关系。所以如果你一个长期在一个高压的环境出现这个症状，有的时候你就会觉得它时好时坏，然后患者就会来跟你说医生都没有好，然后我就都没有好，那我们再调一下，然后离开的时候他问你说为什么会时好时坏，原来是有的时候有比较好，那可能其实他是在一个压力比较大的环境，然后这是梅核气是卡在喉咙的时候。然后最后我要讲一个事情，就是我觉得小朋友的过敏真的会影响到他的注意力。就是如果你想象嘛，就是你的鼻咽的地方一直在发炎的话，那个地方黏膜肿胀，它第一个它会觉得呼吸不顺嘛，然后一直有那个发炎的物质，它其实离血脑障病很近，就是它可能会影响到你的一些就是脑的神经的发炎，那所以小朋友就会出现比较燥的情形。那这个情形其实如果你愿意把这个鼻子的问题处理的话，其实烦躁情形会有一定程度的改善。那因为鼻子过敏它其实是一个治疗动辄要1个月3个月或是更久的一个疾病，所以其实有的时候我遇过一个很有耐心的患者，就在我们诊所的晚上的患者，那他就是常年过敏，他可能从小就过敏了，然后他刚来的时候他的症状很严重，就是一直流鼻水、鼻涕倒流、鼻塞这样子，然后黏膜肿胀，就经常鼻塞这样，然后后来就是他吃药吃一吃，慢慢的呢鼻水倒流少了，鼻涕少了，好，过一阵子呢黏膜肿胀少了，然后反正就是他就是很有耐心的来调，
就是有时候我觉得他症状也没那么严重，但是这个先生他很有趣的是，他会时不时的就会记得回来保养一下他的鼻子，所以他现在黏鼻子的症状就越来越好。那你知道，其实长期过敏的人，他其实他会有一点，就是因为他鼻咽那边的循环会比较不好嘛，所以他其实会造成他的眼睑下面会有点循环不好的现象。那他现在其实没什么症状，但是他其实持续的改善他的就是鼻咽那里的气血循环，这样。好，以上就是大概是我觉得临床上诊间常见的中医其实处理不错的耳鼻喉的，尤其是鼻子过敏跟咳嗽的类型。就如果我觉得中西医是可以一起合作来解决问题的，但是有些东西我观察到中医的效果还不错，所以如果你有这样的困扰呢，可以试着去中医就诊试试看。好，那我们这一集的医师现场笔记、诊间笔记就到这里为止咯，谢谢，拜拜。